广西农村人的一天，看看今天要干啥。一早起来给我惊呆了，谁把裤管给复制粘贴了？要不是有个双排扣，简直就是一模一样了。从他们的睡姿可以看出，裤管绝不是充话费送的了，比亲子鉴定都要准，就连动作都一样。不理他们了，上楼一趟，看看我的小猫干粮做好了没有？丢在这上面很多天都没来理它。看样子好像还挺不错的，而且味道香的嘞，只不过缩水的有点严重，由之前的2筛变成了1筛，这对原本就缺资金的集团来说，无疑是雪上加霜。好彩隔壁村的大姐说有个项目叫我一起去考察一下，结果来到大姐家，看到她家的花生，我寻思着剥一颗来看看，是不是跟我们集团的一样。这不剥还好，一剥开就气死个人，害得我一气之下气了一下，猫舔狗鼻子自讨没趣。大姐说我看的这个算是最次的了，我说还是赶紧去看今天的项目吧。广西的山是真的多，具体多到什么程度呢？这里的山路18弯，这里的水路9连环。我觉得不止18个弯，80个弯都有。我们总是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到胃都快翻江倒海了才到。这边的项目大院里有2个保安，他们一个唱黑脸，一个唱白脸的。黑天鹅和白天鹅那是标配，还有一只白狐和小鸡毛。什么实力啊？安保系统这么齐全。过完2道安检之后，我们来到了后山的项目园区。这种挂在树上的就是今天要考察的项目了。有首歌是这样形容它的：7月的风，8月的瓜，现在的我喜欢眼前的他，虽未成熟，早已惦记，梳头以后我会丰沛到底。这首歌是我弟弟小鹿改编的，歌名就叫8月瓜，也是这种瓜的名字。很甜，现在非常甜。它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8月炸，就是它熟透之后果子会这样炸开，成熟期基本上也是在8月，吃起来甜甜苗苗的。要是不放籽在里面，那就破费了。哦，对了，刚才我弟改编的这首歌在本月的32号可以试听完整版，到时候大家一定要多多捧场。8月炸这个项目是老板这2年才引进的，现在还处于试种阶段，但是看着这个挂果率好像还挺可观的。我寻思着这个项目要不要纳入集团的投资范围内，因为集团要上市，其中的条件之一，3年的净利润要3000万以上。我上次看到这么多钱还是在今年清明的时候，当时给我太奶烧了，起码得有好几10个小目标吧。当然投资项目这个事情肯定不是我说了算，采集一点样品回去给董事长和总经理做风险评估，以免碰到韭菜项目。摘了3个回去试一下看，能放几天。从园区出来的时候又要过安检，小鸡毛并未察觉到我手上拿着样品。过第2道安检的时候，我主动把样品展示出来了。之前唱白脸的保安依旧唱白脸，而唱黑脸的那位也没敢说啥。回到集团之后，看到库管跟他老妈面色凝重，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在一颗山胆的引诱之下，库管才说出了实情。他说另外一个山头那边发来紧急电报，有2名患者突感不适，需要我们过去救助。我说这么紧急的事情你怎么不早说？他说你也没问啊，我也懒得跟着憨货说这么多。于是我们赶紧整理好救护用品，一路 V5的往山头这边赶。到达目的地之后，跟我同行的主治医生负责联系患者的位置。我环顾了一下四周，如果患者病情严重，需要采用直升机救援的话，直升机该停哪？主治医生说我们先看一下患者的情况再说。看着这个比我手臂还粗的注射器，有种莫名的不安。我们拎着医疗器械就往那边赶。今天带了5瓶药剂，看来这个患者是病得不轻啊。他所在的位置也比较险要，一直都是在下坡，如果没踩稳，直接从医者变成伤者，人品差一点的话，还有可能变成亡者。还好有惊无险，平安的到达了谷底。放好救护设备之后，就开始给患者做起了诊断。主治医生先是给他们把了把脉，接着我要给他们做了一下听诊。确定好病源之后就开始手术。这种微创小手术很简单的，不用打麻药，因为患者的皮比较厚实，我们要先在他的身上钻一个小孔，相当于埋瘤治针，针孔不能太大，不然患者就嘎了。接着就开始抽取药液，由于这样抽取的速度太慢，我们直接拔掉了注射器的推头，然后把药剂往里倒。对了，这个药剂就是我们广西的散装口服液，度数不高，也就35度左右，灌满之后大概500cc 左右，再把针管里面的空气排一下，接着就可以给患者注射了。
患者也是很配合我们的治疗，不吵也不闹。针扎进去的时候，他吭都没吭一声。虽然如此，但是患者依然很紧张，所以我们得2个人来配合。主治医生按着针头，我拿着注射器，慢慢的把药剂往里推。无奈这个针管太漏野了，打进去的散装口服液都漏了好多。注射了250cc，起码漏了50。时间1分1秒的流逝，第1针也终于打完了。目前没有发现患者有任何的不适，于是现在对他的伤口进行缝合。这种缝合的方法我还是第一次见，不知道会不会影响患者的健康。主治医生说没问题的，接着再给他打上标记，然后用绷带给他粘好，为伤口做好防水，以免造成2次感染。这样1名患者就救治成功了。再用记号笔给他写上编号，他是第9排第7位，所以编号为97。我们又用同样的方式救助了另外2位患者，因为他们挨得近，就不用再打标记了。后来由于蚊子太多，我们2个都被咬得快贫血了，于是我们提着还没注射完的口服液赶紧撤退。剩下的这些患者，我们下次带蚊香了再来救治吧。爬上来之后，看到蚊子送的包都是真皮的。回到集团之后，天已经黑了，董事长他们正在用餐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集团的天鹅直接跑到餐厅来了。他一直在铁锅边转悠，或许他的基因里告诉他这里才是他的归宿吧。我知道你很急，但你先别急，会有那么一天的。现在集团的伙食还跟得上，在我们的柔性劝导下，他慢慢的往门口靠。不过可以看出他对铁锅依然念念不舍，本来都走到门口了还不肯出去，转头又往冰箱这边跑。可能他要传达的意思是以后吃不完他可以放到冰箱吧。不理他了，我要吃饭了，真是个充实而有意义的一天。